今天想吃啥子？哎，我不晓得，我没啥特别的要吃。特别的啊！姐姐冰箱头还有个牛肉口，吃不起嘛？那你去拿噻。肉手说我吃不了。哎，你把我牛肉放到哪儿去？管得了，拿来看点行吧？嘿，清早八晨的我又没惹你，问他做啥子了？你莫管。哎，你姐姐是小气，杀个牛肉块闻都不行。哎，管他。小死你！加水，下牛头，葱姜料酒，盖上盖子，大火焯水。煮的差不多了，把血泡子打一下，格外重新换锅水，下入香料，各种香料，加盐、胡椒粉，再加入老抽、生抽，开大火，黑起个下煮。应该怕了，起过去了。搞了个黑暗料理。哇塞，满满的胶原蛋白。来瓢原汤。二花，吃饭了。哦哟，这么大一个啊！我请姐姐来吃吧。不用管他，我们给他剩点事。来，味道怎么样？好吃啊！拿去还给你姐。我觉得还可以了嘛。他这是啥意思啊？哎呀，有些人啊，为好不讨好哟。哎，你又啥意思啊？哎。